大家好，我是黄玲。今天的影片是台版五月份未来式上集。这个系列是给钻石不够全部都抽的玩家规划钻石用的，所以呢不会介绍不用钻的角色。然后呢只有打过一期战略战的角色会介绍，还没打过战略战的新角色会等下月再介绍。另外后续会提到战略战有上场机会的定义是，在一个四五阶段 BOSS 的作业，该角色在物理队或是魔法队手动或半自动或全自动伤害最高的队伍中登场，只要有一队看到这个角色就算是有上场机会。好啦，该说的都说了，接着进入主题。新年美里结束周是新年复刻时，台版预计五月中时装，里面是新年雪飞跟新年伊利亚，这次有专务。先从新年雪飞开始，限定角色全力破防辅助补时间范围输出，转后主要是给了一剂补血的效果，会展开一个领域帮大家持续恢复血量。新年雪飞的综合能力还行，转五之后有跟上时代了。最大的优点则是持续自由量比较高，相较于新年美里，新年雪飞因为身在前位可以吃到一堆物攻增益，所以呢自由量会比新年美里高，有时候会因为补量高获得上场机会。新年雪飞有转五之后四五阶段有上场机会的 BOSS 有四只，不算很多，而且有两只是更适合法队打的王，比较没有那么适合物理队，所以呢在战战会实际用到的次数蛮有限的。在我看的七个 ES6 作业中登场次数一次。战战玩家赚够可以抽来玩雪飞的大腿，竞技场玩家跟海绵般等的新手有爱再抽。然后是新年伊利亚，限定角色中位妨碍兼单体输出，赚后输出跟生存能力都变强了，然后一技多了降低对面 TP 上升的能力。不过因为同为中位魔法单体输出的双击太猛，新年伊利亚就没什么上场机会。目前登场四个月四五阶段有上场机会的 BOSS 是零，而在七个 ES6 作业中也只有一个有用。总之对所有玩家都有爱再抽。新年复刻池就是新年反击，限定角色后卫魔法破防兼范围输出，台版预计五月中时装，特色是 UB 会根据敌方数量来提升效果，对面数量越多破防量就会越高，伤害也越透。新年凡西在各种场合都有上场机会，泛用性算很高，问题是各种场合表现都很微妙，没有到非有不可的地步。在战战有上场机会的 BOSS 有三只，不算多，最大问题在于咖啡猫登场以后，多目标王基本上就是咖啡猫的天下了，法队打不太赢咖啡猫，伤害被比下去了。在咖啡猫登场以后，新年凡西在战战就没什么亮眼表现啦。而在竞技场，新年凡西出动伤害很快，可以配合拉队出音来进攻或防守，表现还不错。而在推土活动、露娜塔这种很多目标的情况下，新年凡西表现也很不错。不过满等玩家通常有很多方式可以打赢这些场合，没有新年凡西也有办法通关。而在 ES6 方面，我看的七个 ES6 作业只有一个有用，登场率不高。总之竞技场玩家跟新手建议要抽，战战玩家赚够建议抽，不够就 pass。 啊对了，有些人留言问新年凡西跟新年美里二选要怎么选，以竞技场为主的玩家建议抽新年凡西，以战战为主的玩家建议抽美里，就这样。新年凡西结束之后是新年复刻池，里面的角色是新年佩克、新年克罗、新年黑猫、新年四字花、新年日和、新年优衣，可以选择一个角色的几率 up 到 0.7%， 剩下角色抽到的几率就会低到爆。台版预计五月底时装，这一池只有一个角色有战斗力，那就是新年四字花，中位魔法补时间辅助，特色是会增加队伍的魔攻、魔爆还有魔法暴击伤害，一技会补魔攻最高角色的 TP， 以及 UB 还有提升全队 TP 上升的效果。新年四花还会随着本身魔攻量增加而提升增益的数值，这个效果非常跟得上时代，所以呢是个非常强的魔法增益角色。新年四花复刻以后打过四期战略战，四五阶段有上场机会的 BOSS 高达13只，这个次数只能说整个就很扯。然后新年四花在推土活动、露娜塔这种要超作业通关的场合登场次数也多到不行，没有的话一个月不知道问几次，没有新年四花可以换谁。在 ES6七个座位中登场次数是毫不意外的七次，你要是问我没有新年四字花可以换谁，我只能回你我不知道。总之对所有玩家来说，新年四字花都必抽，没有的话会蛮痛苦的。新年复刻池结束咒是解放望，限定角色中位物理破防兼辅助，台版预计六月初时装，特色是开场会释放二技大幅恢复物攻队友的 TP， 不过二技只有初次释放会补这么多 TP， 后续再释放就剩下补65滴了。解放望是首次出现跟泳装教练有类似功能的角色，过去泳装教练靠着开场低动补所角色 TP 来获得大量上场机会，而且无可取代，如今终于有解放望可以在少数场合帮泳装教练分担一些上场机会了。
而借发旺跟泳装笑练还有一个很大的差别是，泳装笑练只适合打短时间战斗，长时间战斗基本上没什么卵用。解放旺持久战也很强，可以打短时间战斗，也可以打长时间战斗。在战争战物理队的短时间补偿刀解放旺很神，而在四五阶段完整刀中，解放旺目前打过三期战争战，有上场机会的 BOSS 高达八只，很多。然后在推图活动露娜塔，解放旺也是很棒的角色，在七个 ES6 座位的登场次数是全勤的七次。总之解放旺所有玩家都必抽，是很实用的角色。解放旺结束之后是常驻角色复刻池，在讲谁值得抽之前先说一下，日版在五周年有卖一次常驻角色自选券，可以选的角色到探险熊锤，台版预计五周年也会卖啦，所以呢想入手常驻角色有两个选项，第一个选项花钱买，第二个选项花钻抽，预计六月会开卖吧大概。接着回到常驻角色复刻池，第一个常驻复刻池里面的角色有体操服优尼、演员美笑、演员胡桃、怪盗奇离、海盗忍、海盗中二、露营酒鬼、斑比，跟前面的新年复刻池一样，可以自选一个角色，几率提升到 0.7%， 没有被选到角色抽到的几率低到爆。这一池台版预计6月中时装，比较有战斗力的角色分别是有装宇宙的体操服优尼跟演员美笑，先从优尼开始。常驻角色会破防兼辅助，体操服优尼最独一无二的特色就是没有个人剧情，可怜啦、日版听说5月底会时装啦。优尼是个战队战线的角色，可以帮队友加速补 TP， 会破防，辅助能力还不错，在日版登场第一个月四五阶段的上场次数高达四次，超多。问题是等加速更快的金出专武之后，优尼上场机会暴跌，直接一个被霸凌，光速过气，后面就剩两只 BOSS 有上场机会了。ES6 登场次数是全勤的七次。总之体操服优尼战略战玩家赚够可以抽来玩，不够就 pass。 竞技场玩家想要轻松通关 ES6 的话，赚够可以抽，不够就 pass。 还没满等的新手又爱再抽。然后是曾经的战略战人权演员美笑，后卫魔法辅助，特色是会帮队友补 TP、 开魔法护盾，还有加很高的魔攻，在有专武前上场机会就已经蛮少了，专武效果还给超费，又跟没有差不多， CY 根本没想救。转后战战有上场机会的 BOSS 只有两只，竞技场方面可以拿去开魔法盾保护泳装笑练不被魔法角色束缚，有一点用。在七个 ES6 座位的登场次数是两次，战战跟竞技场玩家赚够可以抽来玩，不够就 pass。 还没满等的新手又爱再抽。常驻复刻池结束之后是另一个常驻复刻池，里面的角色是泳装优衣、泳装进华、探险真布、探险熊锤、万圣机机枪、野性跳跳虎、圣诞黑旗，台版预计6月中时装。这几位目前剩下野性跳跳虎跟圣诞黑旗还比较有上场机会，其他都有外在抽。而野性跳跳虎跟圣诞黑旗台版才登场没多久，有赚的当时就抽了，没赚的到这一池八成还是没赚，想不到有什么样的玩家当时不抽会这一池才抽。总之这一池就是有外在抽。常驻复刻池结束之后是三池一起的奇妙池，第一池解放毛衣尾，第二池超载佩可、超载黑猫复刻池，第三池季福克罗跟情人节禁流复刻池。这三池开始的同时也会有免费十连，可以选其中一池丢，运气够好的话可以五只一起免费带回家，不过几率低到不行就是了。这三池都预计6月中时装。先从解放毛衣尾开始吧，限定角色前物理破防兼输出，登场时全程有免费十连跟几率加倍，运气好的玩家可以不花钻石就带回家。特色是 UB 后会召唤男人来战斗，跟男人放闪光的期间拥有很不错的战斗力，破防跟输出能力很强，不过那个男人有点快，15秒就会跑路了，需要凑满 TP 才能再次召唤男人。解放毛衣尾破防跟输出的综合能力还不错啦，目前打过三期战略战，四五阶段有上场机会的 BOSS 大概三四只，主要问题在于克太强了，解放毛被比下去了，直接一个光速过气，残。在 ES6 登场次数是全勤的七次，如果免费抽没带回家的话，战略战玩家赚够可以抽来玩，不够就 pass。 竞技场玩家想轻松通关 ES6 的话，赚够建议抽，不够就 pass。 还没满等的新手又爱再抽。接着看超载池，先从超载佩可开始，限定角色全面破防辅助兼单体输出，特色是技能组会随着对面目标血量在 50% 以上或以下而改变效果，是个战队战角色。这次复刻有专武，有专武之后强度还是很凉，目前三个月战略战只有两只 BOSS 有上场机会，而且一个 BOSS 是物理队伤害被法队海放的 BOSS， 另一只是全自动刀伤害，跟克坦半自动刀伤害差距很大，可以说没什么卵用。在七个 ES6 作业中登场次数零次，
障碍赛玩家钻够可以抽来玩，不够就 pass。 竞技场玩家跟海绵版等的新手又爱再抽。然后是超载黑猫，限定角色中位魔法妨碍，这位是竞技场向的角色，特色是开场会释放一技取范围束缚对面的角色，可以中断用装效链跟解放旺开场补 TP。撞了之后妨碍能力有增强一点，在黑猫释放一技时，如果对面已经处于恐慌状态，那还会额外小幅度降低 TP。 不过专用属性没有提升超载黑猫的硬度，超载黑猫最大的弱点就是乱啪啪，被拉队出音一碰就倒，在竞技场遇到不难处理。目前在竞技场偶尔会看到有人用，不过数量偏少。我今天开我日服 EV 群组看了一下，前50只有3个超载黑猫，竞技场有用啦，不过不是特别重要的角色。竞技场玩家赚够可以抽来玩，不够就 pass。 战战玩家跟海绵满等的新手又爱再抽。接着是另一个复刻池，立面是情人节禁流跟祭符可可罗。先讲情人节禁流吧，中位物理破防补时间辅助，曾经的战队战人权，但是那是不知道几年前的事情了，现在已经仓管很久了，所有玩家都又爱再抽。然后是祭符可可罗，限定角色中位单体输出，祭符可可罗也是很久以前的角色了，输出能力普通，在没有站位限制的场合没什么竞争能力。不过日服最近有一些很针对前卫的 BOSS， 前卫超难打，要输出只能放中后卫，这时祭符可可罗就有上场机会了。分别是日版1月4王花骑士跟3月4王巨大月月，这两只可以说是中后卫做球王，祭符可可罗打这两只有上场机会，其他 BOSS 就没有上场机会了。祭符可罗在 ES6 登场次数0次，总之战战玩家赚很多的话可以抽来玩，不够就 pass。 竞技场玩家跟海绵满等的新手又爱再抽。OK， 以上就是这次影片的全部内容了，剩下角色下集再介绍。喜欢我的影片可以点喜欢订阅并分享，然后要开启订阅旁边的小铃铛，才能第一时间收到本频道的通知哦。感谢各位收看，我们下次见。 Goodbye。